现在呢，警方有重大的突破，也就是死者的二哥被列为重大的嫌疑犯。不过目前设有重嫌的他呢，否认杀人，只承认的确有替妹妹投保了有631万元的意外险，其中300万的受益人是他自己。 戴着帽子、墨镜、口罩的男子手上提的购物袋里头装的就是被丢弃在厕所中陈婉婷的头颅。大白天刻意把自己全身上下紧紧包住，就是要躲避监视器的拍摄，让警方完全无法辨认。他目前还是否认当中，他就说他就在台北，他没有拦下，就这样。 设有重钱被警方拘提到嘉义的陈婉婷二哥陈家富，始终否认涉案。不过，警方也发现陈家富的确替妹妹投保了4笔，合计631万的意外险，而且最大的受益人是自己。有一笔是单独是他，那有3笔是他跟他妈妈各为受益人。 曾经在嘉义当过兵，警方认为陈家富肯定熟悉当地环境，再加上头颅撒满盐巴，不是为了防腐，就是要刻意干扰警方办案。对于有厨师背景的陈家富来说，也不困难，只是一直没有关键证据。警方目前除了要持续侦讯之外，也要透过监视器画面来厘清到底谁才是割头弃尸的凶手。